我来救你了，走开，走开，墨渊，我知道我对不起你，但如果没有你的存在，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？只有痛苦。你也知道什么是痛苦，墨渊。 是你的泾河，泾河之恩，我报的还不够吗？以后天安海角，你去哪儿，我便去哪儿，好不好？养育之恩，是由我的父亲和大卫将士的命报答的吧。 我不敢奢求你原谅我，我会用余生都来赎罪。你尽管打我、骂我，甚至杀了我，但我只求你好好活下去。活着，我活着唯一的目的就是亲手杀了你。 你知道我有多想把你碎尸万段吗？你根本就不配说爱，你根本就不会。 你醒了？你是谁？我怎么在这儿？你呀、啊，差点被凤凰之火烧死，幸亏日冕保护了你。没想到堂堂的赤日神君，现在居然这么狼狈。知道你是下来渡情劫，不知道，以为你是下来渡九天生死大劫的。你在说什么？唉。 你原本是天上的赤日神君，下凡渡个情劫，现在情劫没有渡完，临时出了点变故，天帝命我召你回去。我没时间在这听你胡说。墨爷还在牢里，我得去救他。走吧。 明月，限午时即刻下界。成功历劫后，将回归天庭，敬为天界诸君。醒了？是不是都想起来了？行，看你这样子。 就知道你又回来了。父帝召见我，我先过去了。哎，又是一次结束。哦。儿臣拜见父帝、母后。嗯，颜月，你此番下界了却情缘，却遇上凤凰转世之女，所以。 我不得不把你提前唤醒，共商大计。现在人世间的情况如何啊？凤凰血脉已初步激发，无辜死难者数以千计。嗯。 今日我为绝情断爱，特将此毒注入体内。若再有动情，便要此毒千劫而发，心痛而死。